都知道你会偷看。哎呦我的妈！趁老婆没发现，赶紧吃掉。这家伙果然偷吃，还好我早有准备，今天就好好给你上一课。老公吃饭了，选一个吧，吃哪个？哎呀，我就选那个面条鸡蛋了。等一会儿你就吃空盘子吧。姐妹们，我们吃的这个是脱骨侠家的脱骨鸡爪，它去骨留筋，保留脆骨，个儿大肥美，吃起来 Q 弹筋道有嚼劲儿，有微辣、中辣和重辣。49块9呢，给大家发2斤，2斤的是，哎呀，这一大口。喜欢吃的姐妹们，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去拍一单尝一尝吧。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趁老婆没来，给她加点猛料，让她也尝尝芥末的味道。这家伙够狠的呀，放了这么多，待会看我怎么收拾你。吃饭。哎媳妇儿，我给你拿饼啊！我一个不够吃。哎，老公，我刚做好的肉我忘拿了，这厨房你去拿去。哎，有肉啊！别看老公，赶紧把饼换一下。又不早了。
哎姐，那盘不还有一张饼吗？我忘了。加一张。好。行。吃。哎呦我的妈！吃饭了不？吃饭了。就这一个鸡蛋，还是我帮你吃了吧。老婆居然藏了这么多鸡蛋。今天一个也不给你留，我全部吃掉。这家伙是又给换了。还想偷偷藏鸡蛋，幸好我今天及时发现，没上你的当。老公，你吃饱了吗？要不这个给你吃吧。啊，吃饱了，吃饱了，吃饱了，不吃，不吃啊？不吃，吃饱。什么情况？怎么还有鸡腿呢？你别笑。早知道我就不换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趁老婆没来，我得赶紧把肉藏起来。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媳妇吃饭了。来了。哎呀，今天精品点菜呀！精品菜。哎呀，做这么多菜。老公，你这个应该是梅菜扣肉吧？你这肉哪去了？这怎么跑出梅干菜呢？一天老肉的，哪有肉？吃点梅干菜得了，挺好。也不弄点肉。啊，真香！哎呀。咋没有水呢？吃点水果吧。哎，媳妇帮你吃什么水果？老给你倒水，倒水啊！啥情况？这家伙原来背着我藏肉，你就别怪我了，一块也不给你留。没水。
哎呀！老公，这煎饼卷菜可真香，好吃是吧？好吃。姐妹们，我们吃的这个是于林镇的手工金饼，它的配料里面只有小麦粉、大豆油、食用盐和水。这一大袋里面有4包，这一包呢有20张饼。回家水开，带着包装袋上锅蒸10分钟就可以。蒸好了之后，就可以像我们一样包菜吃，包什么菜都好吃，Q 弹又筋道。链接呢我就挂到了视频的下方，咱们有喜欢吃的姐妹们搂一单尝一尝吧。老公啊，我吃饱了，一会儿你收拾了啊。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？烤肉，肉呢？哎呦我的妈！吃饭了，老公。哎，吃饭。哎，来底下，底下有好吃的。哎呀，还没有啊？哎，给他吃了。老公，这米饭你不吃啊？我不吃，那干巴给你吃了，我吃点面条去。你怎么不吃呢？吃那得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姐妹们，我们吃的这个是回味一梦家的鹌鹑蛋，这一盒里面啊，大约有40个左右。有盐焗和五香2个口味，咸淡适中 ，QQ 弹弹，特别的入味，还不用剥壳，一口一个，真的是太过瘾了。链接我就挂到了视频的下方，咱们有喜欢吃的姐妹们，赶紧去搂一单吧。老公，你吃饱没？吃饱了。吃饱，那我就开始吃了啊。你别笑，翻个腿儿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吃饭了。咋没我筷子呢？呀，我去拿。
今天我做饭，哎，我得把这好吃的尝起来。哎，媳妇儿吃饭了，来了。哎呀，老公，今天你包的饺子啊，是饺子，包这么多，你不爱吃吗？来，这饺子都给你，来，都给你，这都给我呀？都给你，都给你，这给你。哎，行了，够了，老公，你都给我了，那你吃啥呀？我吃这一个就够了，你够吃吗？够吃，今天不怎么饿。那我就吃了啊。是吧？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老公，你这边给我吧，我有点吃渴。好，给你。老公，这玉米羹可太好喝了，好喝是吧？好喝。姐妹们，我们喝的这个是谷物良缘家的山药葛根玉米羹，它的配料里面只有玉米粉、山药、葛根和红枣粉，低脂、零糖、零添加，开水冲泡非常的方便，可以当个早餐、晚餐，减脂期的姐妹们用来做代餐。浓浓的玉米的糯香，淡淡的红枣的清甜，满满的膳食纤维。现在呢，下单呢到手是3罐，每一罐呢是600克。再给大家送一套杯勺，链接呢我就挂到了视频的下方，咱们有喜欢喝的姐妹们漏一单尝一尝吧。大哥，懵了吧？哎呦我的妈！